日语中的蛙为什么可以用来指鸟？比如说一ワの鳥、二ワの鶴，这个羽可不是随便选的。羽是一个象形字，我们来看它在甲骨文中的样子，是两根对称的并列排放的羽毛，生动地画出了羽的翅膀或尾巴上那种又长又硬的羽毛。羽是帮助飞翔的羽毛，和毛不一样，毛是细细软软的，用来保暖的。羽是鸟独有的，用来飞翔的工具，所以古人用羽表示鸟的翅膀。时间久了，羽就成了鸟的象征，再后来变成了计算鸟的单位，一羽两羽就是这么来的。虽然现在中文当中已经不使用这个量词了，但是日语完整的保留了这个古老的表达方式。你有没有觉得汉字就像有生命，在不同的语言中飞翔？